当很久很久以前的一天，森林里住着一只叫做小咪的小猫。小咪喜欢冒险，有一天它决定探索森林深处，看看那里有什么有趣的事情。在它的冒险中，小咪遇到了一只叫做嘟嘟的小鸟。嘟嘟是一位非常聪明的小鸟，喜欢帮助别人。小咪和嘟嘟成为了好朋友，一起度过了很多愉快的时光。一天，森林里出现了一位自称是困难先生的奇怪生物。困难先生总是抱怨事情太难，而且总是想方设法让其他动物感到沮丧。小咪和嘟嘟决定要帮助这位困难先生，让他学会乐观面对生活。有一天，困难先生抱双手笨拙地拿着一篮柠檬，看起来有些迷茫。他叹息着说：“挤柠檬汁真是太难了。”但小咪和嘟嘟笑着走过来，开始给他示范。小咪拿起柠檬，笑着说：“这么做真的很简单。你看。”他轻巧地转动柠檬，然后用一个小刀巧妙地切开它。而嘟嘟拿来一个挤汁器，高兴地示范如何用挤汁器将柠檬压榨出汁液。困难先生的眼睛睁大了，他羡慕地看着小咪和嘟嘟的技巧，嘴巴微微张开。最后，他鼓起勇气拿起一个柠檬，虽然笨手笨脚，一下子柠檬没抓好，飞到了小咪的肚子上，弄脏衣服。一下子又把柠檬弹到了嘟嘟的头上，让嘟嘟感到头好晕，眼睛不断冒小星星。尽管如此，小咪和嘟嘟还是很有耐心，仔细教导着困难先生，看似困难的事情也可以充满乐趣和成就感。他感激地朝小咪和嘟嘟点了点头，也分享他自己做出来的柠檬汁。还有一次，困难先生正学习跳绳，脚像是打结一样一直绊倒，连裤子都不小心掉了下来，鞋子还飞了出去，一屁股跌到地上，看起来好狼狈。他抱怨着：“这对我来说太难了，我一点都做不到。”小咪和嘟嘟立即跳到他身边，振奋地说：“别担心，我们会叫你的。”他们首先向困难先生展示了一些基本的跳绳动作，轻快地转动跳绳，犹如一道灿烂的闪电。困难先生试着模仿，但他的动作笨拙而混乱，跳绳总是被缠在他的脚上。他叹口气说：“这根本不可能。”小咪和嘟嘟乐观地笑着，他们环绕着困难先生，每次他跳绳都鼓励他：“嗨，再试一次。没事的，慢慢来。”他们开始使用更缓慢的速度和简单的动作叫困难先生，一步步地引导他。虽然困难先生不断跌倒和搞糟，但小咪和嘟嘟始终笑容满面地鼓励他。终于，在一次特别有趣的跳跃中，困难先生成功地跳过了跳绳，他的脸上露出惊喜和兴奋的表情，感受到了成功的喜悦。小咪和嘟嘟热烈地鼓掌，庆祝他的成就。困难先生也开始明白，哪怕事情看起来很难，只要慢慢来，
坚持不懈，最终还是能够成功的。但是，困难先生还是时常感到不开心。有些可爱的小鸟因为困难先生的悲观情绪，而开始唱歌不对调，原本悦耳的歌声变成了五音不全的奇怪声音，也影响到了松鼠爸爸，辛苦收集来的坚果藏到了难以找到的地方，所以松鼠妈妈料理食物总错过时间，让松鼠一家常常饿肚子。小咪和嘟嘟意识到困难先生的心情影响了整个森林，于是决定进行一场幽默表演。他们开始做出一系列搞笑的滑稽动作，让动物们捧腹大笑。困难先生被这场热闹欢乐的表演感染，开始露出微笑，慢慢忘记了悲观的情绪。从此，森林里时常举办各种让人开心的表演，让森林充满了欢笑声与乐观的氛围。小咪和嘟嘟用各种方式教导困难先生乐观和正面思考的重要性，包括分享快乐的时光，帮助他解决问题，还有用愉快的笑话逗他开心。最终，经过他们的努力，困难先生开始转变了态度，变得乐观起来，开始感谢他们的帮助，并且变得更加和蔼可亲。这个故事告诉我们，有时候帮助他人改变态度比解决问题更重要。